大家好，我是老于。今天呢，把小幸福的衣服洗一洗。今天呢，小幸福的新衣服到了，还是那一名匿名的老大姐给小幸福买的。老于呢，给她换一换，把脏了的拿回家给她洗一洗。有些新朋友呢，可能不太认识小幸福。小幸福呢，是我从一个狗肉馆260块钱买回来的残疾狗。买回来的时候呢，它的一只眼睛是眼球破裂的，然后呢，刚给它做了眼球摘除手术，大概3天左右吧。网友投票决定给它起名叫做小幸福。小幸福的情况呢，我不再多说了，因为在之前老于的视频已经说得非常详细。不管怎么说呢，小幸福在大家的支持和帮助之下呢，现在是非常的开心快乐。老于呢，在这里谢谢大家一直以来对小幸福和老于的支持和帮助，谢谢大家。老于呢，顺便给小幸福检查了一下做完手术的眼睛。经过这几天的恢复呢，然后恢复得特别好。老于呢，今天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小幸福好像是发情了。虽然呢来不及给他做绝育，但是老于告诉我朋友一定要严加看管，禁止小幸福和其他的小公狗接触。老于呢，把小幸福换洗下来的脏衣服拿回家，他的衣服已经很脏了，后边都是一些血迹。老于呢，不太会洗衣服，就只是简单的给他加了洗衣粉浸泡了一下，然后呢放在洗衣机里边洗。就因为这个，我老婆回来呢还说了我一顿，说宠物的衣服不可以放在洗衣机里边洗。宠物的衣服到底可不可以放在洗衣机里边洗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留言。谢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